大家好，我是刘哥。有些客户说他的滚筒洗衣机排水不好，有时候还会报警，排水呢都突然中断了，具体什么原因呢也说不清楚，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。就是这一台海尔的，这台正在贴那个快洗，我们试一下，再点一下脱水，它现在正在运转。我按脱水，开始。它这个是下排水的，这边是排水管。它这个排水呢非常小，里面非常慢。我们打开这个排污口，然后看一下。它这个塞子呢非常紧，刚才用钳子拔的时候给它拔掉了，里边也非常脏的。我们想办法把它拉出来，比较紧啊。里面很脏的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里边，现在把里边冲洗一下。这里边还有钉子的，这边掏了好久，里面还有东西卡着。哇，这么长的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现在呢，清理了很多垃圾，它排水呢也比较快了。因为这个洗衣机要清洗，所以说我把这边给打开了。这个就是它的排污口。刚才呢，它里边还有脏东西，这个我不太熟，应该是如果卡东西的话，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洗衣机放倒，然后从后边把它的脏东西给清理出来。这里边还有东西的，堵得非常严重的，还有硬币了。它排水不畅，所以造成排水潮湿。东西太多，里面还有。按照海尔的洗衣机呢，它出现排水故障，它应该是我们清洗这个排水泵过滤器的，或者检查这个排水管这个排污口。但是呢，客户呢又不会操作，所以说造成呢它排水好停机。看来呢也只是一个小问题，但是这个排污口呢，很多人都不知道是干什么用的，有时候用了7、8年了，从来没有清洗过，造成里边很大的异味，东西呢容易堵塞，比如说女士的卡扣了，小硬币、小玩具，反正东西很多的。我清洗过程呢还遇到过项链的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关注。